那可以看见，现在我们已经开启了3台不同的一个云手机，滑动测试一下，还是比较顺畅的。那这样呢，我们就成功的下载了 TikTok， 我们直接打开，不像大陆那样限制比较严格，因为这个是有原生系统的真实安卓手机，所以呢，对于刷 TikTok 直播这些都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就在手机上连上了一个云手机，并且呢，这个数据是和刚才我们在电脑上使用的数据是同步的。上滑，来看一下 TikTok， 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欢迎来到地图频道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来介绍一下什么是云手机。与电脑服务器类似，云手机就是手机端的服务器，但与实体手机的功能几乎是完全一样的，是真实的手机框架，而不是模拟器，所以也没有模拟器那么多限制。那为什么要使用云手机呢？这当然肯定是有业务需要。第一个就是多开，云手机能够给我们提供无限多开，用于账号的注册、养号或者是直播，例如 TikTok 直播、WhatsApp、Facebook、Telegram 注册养号等。虽然模拟器也能够做到这一点，但是由于模拟器不是真实的手机框架，用来注册养号可能会直接封号。第二个就是能够搭配住址 IP 使用，比如我们真实的手机在大陆使用住址 IP 是非常麻烦的，需要搭配链式代理或者是使用国外手机流量卡，但云手机可以直接搭配住址 IP 使用，不需要这些繁琐的操作。这一点类似于指纹浏览器，但苦于指纹浏览器只有浏览器的功能，并不能用手机的一些 APP， 而云手机正好解决了这一痛点，并且还能够根据你的 IP 来做到真实的 GPS 定位，在多开和使用住址 IP 的基础上实现了环境隔离，能够降低账号关联的一些风控，也就是所谓的矩阵管理。例如你只有一个手机一个 IP 去登录多个账号，你的设备和 IP 就很容易被标记，继而对你这个手机或者是 IP 登录的账号进行风控。下面我们就来看一下该如何使用云手机。我们就以多 Plus 这个云手机为例来演示一下。对于云手机，无论是电脑还是手机都是可以使用的。我们先以电脑来演示一下，因为电脑比较方便。如果你是手机的话，你可以跳到后面去看手机端的一个演示。当然，如果你想下载它的一个客户端的话，你也可以来这里下载。链接呢，我也会放在视频的下方。如果你是 Windows 的话，你就点这个下载；如果你是 Mac 的话，你就点对应的版本进行下载。那我们这里为了方便呢，以网页的形式来演示。我们直接来到这个注册的页面，注册的链接呢，我也会放在视频的下方。首先呢，我们将这个语言切换成中文，在这里输入你的邮箱，然后发送验证码，输入邮箱接收到的一个验证码，再输入你的一个密码。那这里的邀请码你一定要填上，这样呢，它会免费送你1个月时长的云手机。都输好了之后呢，你点击同意，然后创建账号。创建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来到云手机购买的这样一个界面。如果你是新用户的话，它会免费送你1个月的云手机。你可以在这边看见，购买1个月的费用应该是0。那我们首先需要来配置一下。第一个是版本，你选择这个最新的版本安卓15。购买的数量呢，就看你自己的一个业务需要，购买的越多呢，它的一个折扣也就越大。然后这里呢是购买的时长，也是根据你自己的需求。这个自动续费呢，你可点可不点。选购好了云手机呢，我们还需要搭配这个算力来使用。那可以看见这个算力呢分为临时算力和固定算力。那怎么判断你需要使用临时算力还是固定算力呢？这里可以看见，如果你是少量的云手机，也就是你使用的很少，比如说1、2台，那么你就可以使用临时算力。临时算力呢是按照它的一个使用的次数来扣费的。开机的一次的费用呢是 0.15 刀，然后持续30分钟。如果你超过了30分钟，那么它就会持续的扣费，直到1天的上限。也就是说，你使用1天最多花费 0.9 刀。那相对而言，固定算力也就是你一次性购买，在购买的时间段内呢，你想用多久就用多久。当然，如果你需要大量长期的使用这个云手机，那么就可以购买这个固定算力。这边都选择好了之后呢，你可以选择余额或者是现金进行支付，这里有微信或者是支付宝，然后我们点击购买，这里就会成功的显示你已经购买了1台云手机。那购买完成之后呢，就会跳到这样的一个界面，需要你进行一些配置。那我们先不管，我们点击这个云手机，可以看见
这台就是我们刚才购买的一个云手机，但是呢还没有进行配置。有了云手机之后呢，我们前面说过还需要搭配算力，我们点击这个算力，我们刚才也说了，分为临时算力和固定算力。长期使用的话，你可以购买这个固定算力。如果你只是偶尔使用，那么你只需要保持你的一个余额充足，那它会自动使用这个临时算力。我们点击你的一个费用中心，然后在这里进行充值。你可以充值你想要的金额，并且使用微信和支付宝进行付款。充值好了之后呢，这里就会显示你的一个余额。那这下面呢是你的一个扣费的一个日志，你可以查看你每一条的一个扣费。那我们再回到云手机，按照前面的步骤呢，这里已经开好了3台云手机作为演示。我们点击这个配置代理。前面我们说过，云手机是可以搭配住宅 IP 使用的，也必须搭配住宅 IP 使用，也就是代理的这个位置。我们要填上住宅 IP 的一些信息。如果你自己有住宅 IP， 那么就可以直接输入上去了。无论是动态还是静态的住宅 IP 都是可以的。而这里的代理协议呢，必须要是 SOX5。如果你没有，那就可以去购买一个。我们直接来到住宅 IP 购买的网站。关于这个网站注册的链接呢，我也会放在视频的下方。如果你从来没有听说过住宅 IP， 你可以去看我的这期视频，详细的讲解了住宅 IP 的购买以及使用。那这个网站呢，目前有一个618的活动，全场75折，并且如果你是首次注册的话，你可以点击这里动态住宅代理购买流量包。这里如果你是新用户，你可以在这里领取一个500兆的免费动态 IP 流量。那可以看见这里我已经领取过了。领取过后呢，你可以去试一试，如果觉得好用再去购买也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如果是使用云手机的话，这里还是推荐静态住宅 IP， 因为它的 IP 是不会变动的，更加的稳定，方便我们做一些业务。首先呢，就是选择国家，你就选择你自己想要的国家。第二个呢是协议这里必须选择 SOX5。那用途呢可以不填，使用环境呢就默认。然后呢，这个 UDP 你可以打开，因为打开了的话，使用这个云手机的话可能会更快。其次呢是这个带宽，带宽越宽的话，那么它的理论上的一个网速是越快的。因为可选择的项目比较多，所以这个价格也是根据你的参数变化而变化的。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需求来进行配置，其他的都不用改动。然后来到右边，选择你购买的时长和购买的一个数量。最后选择微信或者是支付宝，点击购买。购买成功之后呢，它这里就会显示有一条线路正在生成中，我们等个2-3分钟就可以了。生成好的住宅 IP 的格式就是这样的，包含服务器的地址、端口以及账号和密码，这些都是我们等下需要用到的。这里处理完成过后呢，我们最好是去检测一下你购买的住宅 IP 的质量，也就是这个出口 IP 的质量。我们复制这个 IP， 来到这个 IP 的检测网站，我们把它复制上去，然后点击查询。那可以看见这个 IP 呢是一个原生的家庭宽带的一个 IP， 并且是风控值极低。那对于做业务的话，大概是够用了。那下面我们就使用这个住宅 IP 对我们的云手机来进行配置。我们来一一对应的进行配置。首先呢，就是服务器的地址填在 IP 或者是域名这里，然后端口号呢填在这里，账号和密码呢对应的就是这个账号和密码。填完这4个地方过后呢，你就点击这个检查代理。如果这里显示代理 IP 连接通过，那就说明是没有问题的。那下面呢还需要进行一些设置，比如说分辨率，你需要的一个品牌、设备的一个型号以及地理位置这些。那我们就来设置一下品牌，你可以选择三星的、小米的或者是谷歌的一个手机，我们选择谷歌的一个手机。然后呢选择一个型号，我们选择 Pixel 8 Pro。最终呢我们点击这个完成配置，我们把它放大一下。那中间这一条呢，就是我们刚才配置好的一个云手机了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只需要点击开机，那么就可以进行使用了。
按照前面的步骤，这个时候我们已经配置好了3台不同 IP 下的云手机，有新加坡的、美国的以及动态 IP 的。那我们直接点击开机，将这3台云手机都进行启动。如果你是第一次开机的话，可能需要耐心的等待一会儿，这个时间可能比较长。那可以看见，第一个我们已经开机了。由于其他2个呢，我们没有进行过开机，所以这个时间呢是可能比较长的。因为我们使用的是香港流量，所以这里的退流方式呢，我们选择 UTP。如果你的环境是在大陆下的话，那么你就必须选择这个 TCP， 然后下面呢选择香港的一个线路或者是其他的线路都可以，相当于它给你内置了一个链式代理。那可以看见，现在我们已经开启了3台不同的一个云手机。开机过后呢，我们来滑动测试一下。那可以看见还是比较顺畅的。然后我们再打开一个谷歌浏览器，来这里进行搜索一下。同时呢，你也可以通过你的鼠标和键盘来进行控制。那可以看见这一个网速呢还是比较快的，就跟你正常的手机是没有任何区别的。可以下滑，然后上滑。当然，如果你有一些业务需要同时操控这些云手机的话，你就点这个同步操作，然后选择安卓15，这里有3台不同的云手机，我们就点击开始控制。这样呢，你就可以通过这一台云手机来同时控制这2台云手机。那我们打开一个谷歌浏览器，那可以看见这2台呢也打开了一个谷歌浏览器。那么切换应用，虽然有一点延迟，但是也是可以使用的。接下来我们以一台云手机为例，来详细的讲解一下它的使用。首先就是云手机的 IP， 我们来到谷歌浏览器，同样输入前面的检测网址。往下滑呢，可以看见这个 IP 呢，也就是刚才我们买的住宅 IP。所以呢，云手机的 IP 呢，其实就是你使用的一个住宅 IP， 并且是不用你去做一些链式代理的，就直接能够使用。第二个就是 APP 的下载。如果你要下载 APP 的话，你点击右下角这个3个点，然后在这里有一个 APP 的选项。然后我们选择平台 APP， 这里呢就可以安装一些国外的一些 APP， 而不用你去谷歌商店进行下载。那如果这里面实在是没有你想要的一个软件的话，你可以去网页下载安装包来进行安装。我们来安装一个 TikTok 来试一试。安装好了之后呢，这里就会显示一个已安装。那我们再插掉，然后像正常手机一样上滑，这里就会有一个 TikTok 的标志，我们直接把它拖到这边来。那这样呢，我们就成功的下载了 TikTok。我们直接打开。打开之后呢，它这里是需要你去登录的。如果你没有账号的话，你就点击这个 Sign Up， 点击第一个，用你的电话或者是邮箱进行注册，然后选择一下你的生日，这里呢一定是要选择成年。如果你有国外的电话的话，你可以使用国外的手机号去注册。如果你没有国外的手机号的话，你就点这个 Email， 然后用你的邮箱去注册。然后在这里呢，输入你的邮箱，通过键盘键入，输入完成之后呢，点击下一步。这个时候呢，它会让你输入一个密码，输入完成之后呢，点击下一步。然后它会让你输入一个昵称，点击下一步，然后点击不允许。这个时候呢，就成功的注册了。那可以看见，不像大陆那样限制比较严格，因为这个是有原生系统的真实安卓手机，所以呢，对于刷 TikTok 直播这些都是没有问题的。除了 TikTok 之外，用来登录电报或者是 WhatsApp 进行注册或者养号都是没问题的。下面我们就以电报为例来登录一下。我们打开这个 Telegram X， 或者是你用 Telegram 都是可以的。前面呢输入我们的一个手机号，后面呢输入我们的一个号码，然后点击发送验证码。可以看见它下面说了，它发送了一个验证码到我们的一个邮箱。那这就是所谓的电报邮箱解码，我们直接可以去邮箱查看我们的一个验证码。
那如果你也需要这种可以通过邮箱解码的电报账号呢，你可以在视频简介栏下方进行购买。同时呢，你也可以看我的这期视频，我们直接输入邮箱接收到的一个验证码，然后输入上双重验证密码，这样呢，我们就成功登录上了一个电报账号。所以呢，用来注册或者是养号都是没问题的。如果你需要更多的一些操作的话，你可以点这3个点，然后这里呢有一些功能，你可以自行去研究一下。通过电脑配置好以后呢，使用手机也是可以登录的。我们来到手机浏览器的一个界面，在左上角，然后点击你的一个云手机，然后这里有3台我们刚才在电脑上配置好的云手机。我们滑到这边，然后点击这个开机或者是连接，然后选择 UDP 或者是 TCP。 那可以看见，这样呢我们就在手机上连上了一个云手机，并且呢这个数据是和刚才我们在电脑上使用的数据是同步的。上滑上滑，来看一下 TikTok， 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所以呢你可以先在电脑上进行配置，然后可以通过手机或者是电脑进行使用，还是比较流畅的。最后呢，如果你还有什么问题，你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看到也会回复，或者是你来到这个云手机操作指南这个界面，这里面呢有一些问题的解答，比如说什么是云手机，如何创建，然后客户端的安装，以及常见的一些问题和操作指南。最后视频制作不易，请给个1键3连吧，谢谢。